加入1勺的生粉，然后先把它充分的抓拌均匀。腌制的过程中，用揉搓的方式让它充分的入味，抓拌至碗中没有水分的状态，肉丝也略微有一些干。这个时候再少量多次的添加清水，继续把肉丝给它充分的揉搓，让鸡肉丝充分的吸收水分，拌制到鸡肉丝非常爽滑的状态。然后在里面加入适量的豆瓣酱，如果不吃辣椒也可以不用添加。把鸡肉丝和豆瓣酱给它充分的搅拌均匀后，在表面淋入1勺的食用油，再次把它搅拌均匀，封锁住水分。用这种方法腌制出来的鸡脯肉丝炒出来以后非常的滑嫩。接下来在一个空碗中加入2勺的生抽，再根据食材的用量添加适量的盐和鸡精，再加入少许的胡椒粉，加入1勺的蚝油提鲜，再加入